时间来到10月7号早上7点了，现在来看看还有没有台风状态啊？现在我们打开天气图来看啊，有一个96W 啊，在菲律宾的东方海面2600公里的地方啊，这里是东经147度啊，北纬17度左右啊。中心气压值昨天是1800克，今天提高很多呢，变成1010啊，渐渐的离开这个台风的范围啊，因此这个有没有可能发展成台风呢？不过有些专家预测这是往西走了，会来到菲律宾附近产生台风状态到底会不会这样子呢？我们大家来看看一下。这里因为北方有副热带高压，还有冷压过来，它会一直压着它沿着下来一直过来，但是从电脑模拟起来这里会产生2个台风系统到底是不是这个96呢，还是后面的产生的97呢？但是这2个系统有一个会到哪里呢？会提高往西北方向，会来到台湾附近甚至菲律宾附近产生台风状态，这个热比较强所以到底这个96会不会产生台风的胚胎呢？也就是19号台风桑卡的胚胎呢？请继续收看《竹先生看气象》，气象看竹的心拜拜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